先说妞妞的上身很窄，后面有做松紧带，是可以帮大家抓住不掉下来的。但是妞妞上身比较瘦，所以你说会不会掉？我觉得会微掉，可是它不会掉到胸部来，它顶多只是掉到这边而已。好，所以呢不用担心，你们绝对不会掉下来，因为我的上身真的很没肉。这一件超多人买的，真的很厉害。今年全新的花色，而且它是噔噔裙加裤，超酷的，超酷的。然后材质非常的挺，有没有看到它是挺的？蓝色我觉得也蛮好看的。腰围这次它的松紧带是做宽的，所以呢给人缩腰的感觉会比较合紧一点点，但是我觉得不至于到紧身不舒服。然后呢后面完全不会曝光，然后有一个小裙子的感觉，就实在太可爱了，这件就是大卖。前面不用担心掉下来，我觉得它不太会掉下来。然后后面的松紧其实蛮紧的，会帮大家抓住胸围的位置哦。裤子呢是可以穿到腰后没有问题的，因为整件都可以再把它拉开哦，不一定就是要搭罗马鞋啊，还是就是波西尼亚系的感觉，我就比较喜欢休闲运动一点点。两个我觉得感觉不太一样哦，一个是白底，一个是蓝底，等等，它是一片裙子，翻起来里面是裤子，非常非常安全，然后完全没有曝光的问题。